上的就是我们今天的第一个图形。来了，一起看哦。那么大家知道今天我们所在的地方是哪里吗？就是澎湖最美丽的滨海休闲园区观音亭。这里被称为观音亭的主因是在各位的后方可以看到这座300多年历史的古迹庙，而这座庙宇供奉的正是大慈大悲的观音菩萨，是澎湖最重要的宗教古迹之一哦。欢迎大家今天来到观音亭参与澎湖1年一度的花火盛会。观音菩萨也在天上为大家带来最诚挚的祝福，祝大家1年平安顺利。而大家知道，澎湖气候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风，强劲的季风是澎湖最大的气候特色，也因此澎湖被称为风岛。各位来到澎湖，感受水边及大海的自由浪漫。我们因应风季，在9月龙门后湾沙滩推出澎湖国际风筝节，现场将有许多精彩缤纷的风筝。